Hello， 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一将争天下》第13集《半壁江山》。我们这一集所要做的事就是把曹操给灭掉，然后把荆南四郡的最后一座城也给拿下来。而其实我们每一集在这之前都会给大家粗略的看一下，其他周边势力的状况。这个是因为要想玩好这个游戏的话，主要有两个方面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首先第一个就是战略，也就是对于今后行动的计划，简称战略。第二个方面就是如何使用好我们当下拥有的这些资源，比如说将领、兵装、钱粮什么的。而第一个方面，这个战略规划的话，实际上就是要依靠对于当下局势的仔细分析，掌控这个局势之后，然后做出的战略才是比较合适的。然后这样的话，我们打的就比较轻松。就像我们每一集打的，大家看起来好像挺轻松的，实际上都是因为战略规划做的还算不错。而如果我们对于局势分析错误，或者说这个有一些信息没有掌握到，那我们做出的战略就会出错，然后后面那执行的时候肯定就会发现我们打着打着就越来越艰难。所以而我们视频中给大家开始看的这个粗略的状况，实际上这一点点信息还是远远不够的。但是视频里因为时间的限制，我们也只能做到这样。那我们现在刚才是把上一集打下的梓潼和桂阳先委任给电脑，因为害怕后面给忘记了。这边我们二团准备出征，继续去打孟获。这边二团的将领就各带300天的粮食，然后有一些将领的位置需要调换一下。刚才乐毅前面是带了傅谦，然后现在就是把傅谦换成卢植，给马云禄增加一些攻击。孙策和甘宁还是不变，分别带大小乔，孙策再带一个猛者，孙坚这边带一个丁奉，因为丁奉前面是给周瑜加骑兵士性的，把他加到 A， 然后现在有了傅谦以后，周瑜可以带傅谦，所以丁奉就直接给甘宁，让甘宁打的时候少损一些兵。这个突袭这个特技还是比较好用的。最后两队还是周泰带金庙，还有这个凌统就不带副将了，同样都是带300天的粮食。这里我们一波打过去基本上就不用再补给了，打到云南以后，二团的这些兵力也就扔在那里，然后将领再派到其他地方去参战。宛城这边资源刚好运到，然后有了21000的兵，那我们现在赶紧给一团运过去一些，把21000的兵全部运过去，然后军马少带一点。这里军马少带一点，主要是要给许昌还要留有一定的兵来防守。这个等会儿大家就会看到了，为什么要在许昌还要留一些兵。然后弩兵团这边就踏入新野境内，准备跟新野的曹操军团开战。我们先把这个军乐台给拆掉，用后面补好气力的这几个将领来拆军乐台，剩下的吕蒙、孙尚香这三个将领就再补两回合的气。然后宛城得赶紧征兵，上庸这边暂时先不征兵了。江陵这边我们给文聘再把粮食补多一点，然后让文聘往宛城那个方向走，因为可能到下一集的时候，这个袁术我们就肯定能拿下。
到时文聘身上的几个将领就就近可以把他招降。然后这边再登用一下黄泉，下一个回合，这个回合徐晃还登不了，下个回合应该就可以登了。黄泉他的特技是规律，主要是配合徐晃的。等会儿徐晃跟黄泉招到手以后，是要去增强一下三团的实力，因为三团后面是要去打庐江，然后打东吴。东吴那边庐江不太好打，东吴那边也不太好打，以现在三团的实力应该说是比较难，所以需要增强一下他的三团的战力。好的，我们关心张苞，长安这里继续清司马懿的兵。好，第一个回合结束了。看看星野啊，星野出了夏侯渊和许褚，那我们先往后等他一回合，那堆火还没灭掉，那他下一回合是打不到我们的。我们计划一下，先把这几队兵也再回去站在镇和君悦台底下。然后啊，对，先吕蒙身上有带着徐晃，所以先要把徐晃给登过来，然后吕蒙再踏入星野境内。孙尚香没事干就修一下那个阵，也是有技巧点的。宛城这边就不管了，直接还是征兵，因为兵还是比较缺，前面也是没征够。这边治安就先不管他了。然后尚雍把董卓给送到港口，尚雍也继续征兵。因为宛城一座城来征兵的话，还是不够。以后每回合尚雍也一起征兵。天水赶紧造一些兵装啊，这边看到市价是1:5，钱两笔，所以我们把天水攒的钱全换成粮食。天水的钱也是很久都没用过了，攒了有15000。然后把天水的兵装和粮食全部往宛城那个方向去运。二团这边先用孙策突一下乌突谷，好的，突伤了。因为乌突谷带了一个李辉，他的智力还是比较高，这样的话可能突伤的是李辉。我们乐毅智力也比较高，周泰带了陆抗智力也比较高，所以用这三个将领来烧，其他剩下的将领就直接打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打这个藤甲的话，还是用火计来烧比较合算。还剩2000兵，三团这边给马腾先补给一下，然后继续往前走。然后刘禅这边江陵，我们现在兵装还是要再多造一些，把三团后面打东吴的兵装一手就全部准备好。乌林港这边水军团也要出征了，水军团的目的就是去打江夏，我们这边行动力不太够，所以先出两队。还有两队，等一会儿再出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司马懿的兵是源源不断的派过来，而他城里的兵始终保持在40000左右。所以，如果我们仅仅是就是不思进取，仅仅防守的话，实际上我们是会防守到天荒地老的，因为他电脑征兵速度比我们要快很多。
所以我们玩这个游戏是必须要想着怎么样去扩张，怎么样去，打出去的。光防守的话，基本上可以说是死路一条，没有出路的。最后我们再保赏一下将领，这个郭马，主要他是刚才委任的军团长，他忠诚太低了，给他柴桑灵敏，宛城新野。我们在襄阳放了一个祈愿，而这个祈愿运气不太好，反而是宛城丰收了。这边吕蒙把夏侯渊给拉到火里，顺便也拉到主境上，这样我们弓箭手就可以打得到他了，然后用邓艾再把夏侯渊给晕住，因为邓艾带了这个灵包。上次也是有朋友提醒我，因为这个《三国志十一》这游戏的字体也是有点蛋疼，它这个灵包是三点水，然后一个令，而它显示的它这边打出来的是两点水一个令。那个就是冷字儿嘛，所以我就直接看成了冷，而这个将领前面也是不认识。有朋友提醒我，那个字本来应该是念灵，所以我们现在改过来，叫灵包。这边张任就不参与训练了，先训练一下也是因为要出张任，再出一队工兵。然后还有一个无意，我们就下一个回合再出动。宛城还是一样，赶紧征兵。然后上庸这边也是继续征兵，上庸一回合可以征3400，宛城那边可以征5000多。宛城那边有城濮，有一个名声。好，兀突谷这一队，这个回合应该可以打掉。周泰直接打可能打不掉，先用灵童打一下。甘宁触发援助攻击，直接把他给灭掉了。那我们二团也继续前进。三团这边庞德的粮食不够了，我们看一下这一回合能不能给他补一下。补不到，那就下一个回合再补。先把这个箭楼给拆掉，可能也要等到下个回合了。好，江陵这边兵装生产的差不多了，所以我们把兵和兵装全部运到柴桑去，给三团打庐江做准备。这个时间段运过去，基本上是差不多的，就是三团拿下庐江以后，那些兵就先扔到那边，然后将领直接移动到柴桑，从柴桑出发去打庐江。水军团这个时间点出动的话，也是为了配合三团，在三团打下庐江之前，把这个江夏也拿下，然后也就是把袁术给灭掉。一团这里，大家有没有发现，就是我们关羽跟刘备是堵住了那个路口，然后刚才看到夏侯惇那三队，他是绕路去打我们许昌了。如果我们不把这个路口占住的话，他就不会绕路，所以我们还要再把那三队给清掉。现在把这个路口堵住以后，他就会绕过去，而我们许昌刚才也是多带了3000的兵，放在那里。那三队，夏侯惇那三队也是打不下许昌的，所以这样的话，我们拿下汝南就又快了一些。张苞关兴这边可以放乱射了。再看一下汉中这里，因为现在是月初，所以我们汉中也征一下兵。虽然汉中只有四个将领，
我们一个月征一次兵，再巡查也没关系的。然后长安这边就先不发展了，先把成都的梓潼的俘虏登用一下，因为梓潼还有比较多的俘虏。好，最后再保赏一下将领，刚好把行动力用成零了。看一下我们，哎，这个家伙怎么一直在被抓？从上一集开始就不停的在被抓，一直抓到这一集了。星野又出了一队曹彰，那我们邓艾过去把他晕住。这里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乱战在森林里的威力有多强悍了。它实际上跟枪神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们先把许褚给灭掉，因为夏侯渊还是晕着的。许褚就用吕蒙来打最后一下吧。然后夏侯渊这几队弓箭手先给曹彰点个火。然后再把夏侯渊给干掉。这样下个回合曹彰应该也会受伤，夏侯渊现在应该已经受伤了。好，还有一下，我们张任近身打不了，先等一下吧，先不打了，下个回合再把夏侯渊给干掉。然后宛城这边再出无意，再出一队弓箭手，也是先训练一下。然后宛城继续征兵。上庸这边也是要不停的征兵，汉中巡查一下。二团这边，孟获又出了一队，这个是前面出了的，他在这边修了两个阵。那我们还是用孙策先突一下。好的，突伤了。那乐毅跟孙坚来打一下，后面的兵可能近身就打不到了。还有3200，甘宁再打一下。好的，还有2000，1400，下个回合肯定能拿下。然后后面的部队也是往前走。三团这里长沙出了一队李毅，6000兵，我们也用华雄先突一下。好的，突伤了。那马超过去放战法。马超的这个暴击图非常的霸气。这一队我们这个回合可能清不掉了，所以尽量多打一些输出，所以这些将领都用战法来打，而且这些气力的话，打到后面这个兵，这些气力也就用不上了，只要这一仗气力够用就可以了。好，水军团往江夏进发，先去把江夏的兵营给拆掉，然后再转过头来打江夏。江夏24000的兵，可能我们才出了12000的兵，可能有点危险。没关系，我们江夏水军团那边是因为没粮食，所以前面才每队出了3000，后面我们再补一下粮食，再把港口那些兵给运送过去就可以了。这边只能用刘备打最后一下，然后张飞把这个火球给点掉，要不然等会儿曹操的兵出来，他点掉这个火球可能就会烧到我们。这个司马懿的兵是源源不断。好，我们这三队弓箭手可以，也可以进入
星野境内了，先把这个箭楼得拆掉。等会儿这三队弓箭手就直接拆星野的兵营，要不然星野他每回合现在是9500的兵，等一会儿我们可以看一下星野一回合能招多少兵。不拆兵营的话，我们很难打。再来看一下，啊，对，差点把李儒给忘掉了，不过现在也还是来得及的。下个回合李儒就可以直接到襄阳，然后也不会影响八月份的粮食收入。这边长安我们先建设一下，长安要在十月份收粮食之前把它给建设好，然后成都继续把梓潼剩下的一些俘虏登用一下，要不然梓潼那边钱很可能就不够用了，到时候发不出来工资也就比较麻烦。好，运输队运到许昌了，先兵先在那里放一下。哎，看一下是，哦，李典那就给他吧，这个无所谓的。看一下星野，啊，星野招了5000兵，刚才是9500，现在是14600。可以看到他一回合就可以招5100的兵，如果我们不把兵拆掉的话，他一回合就可以多出一队，那我们非常的难打。这两个将领暂时打不到，没关系，下个回合兵营肯定能拆掉。然后夏侯渊，把夏侯渊就这样打掉吧，用张任。然后其他队就去消灭曹彰，吕蒙可以先打一下，吸一些兵。曹彰这个回合肯定能打掉，所以我们先把星野给他点个火，先打一下星野，剩下这几队肯定能把曹彰给干掉。好的，再差两下，蒋钦先打一下，然后李严再打一下。然后二团这边用还是乐毅先打一下，因为乐毅可以吸兵。好的，直接灭掉了。那我们将领赶紧继续往前走，成都到建宁这条路也是比较远比较长，而且这条路也是不太好走，等会儿我们走的时候要小心一点。这个毒泉的话，我们站一下就是300多的兵就给毒死了。长沙又出了一队董袭，我们这个回合这两队应该可以都清掉，啊，虽然我们三团剩的兵已经不太多了，但是拿下长沙还是没什么问题。好的，再打两下，董袭肯定能灭掉，这样下个回合长沙就还会出一队。我们先把李儒放到襄阳去。江夏出了两队，12000，我们先不管他，先不打江夏的城。哎，曹操汝南又出了一队典韦，汝南刚才也是招兵了，这一队典韦的4500的兵就是刚才招的，我们把典韦给干掉。
好的，触发连击，然后就用关羽来打吧。刘备过去放一下火，因为这个汝南跟新野比较近，曹操还有两座城，所以汝南出到一万多这个兵力的时候，他很有可能就不出兵了，他会等这个新野的支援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还是要烧城防耐久比较好。新野也是一样，新野的话打到一万兵左右，曹操有可能也是就不出兵了，他就想等这个汝南的支援。所以不过打新野这边我们是用弩兵团来打，所以不怕他不出兵，我们可以直接把耐久给打掉。好，月末了吧，哎，这边差点点错了，月末把董卓继续移动到港口，然后继续征兵。汉中刚好也巡查好了。然后还有一些行动力，就赶紧发展一下长安，先把这三个位置全部造成农场，因为长安我们这些农场是不打算再升级了，所以这个位置直接造三个农场就可以了。它跟中间造一个谷仓，两边农场，结果是一样的，收的粮食是一样的。最后还是保赏一下将领。哦，这里我们忘记了一件事情，这个等会儿我们会做的，就是我们前面第一个回合派到武陵的将领应该是已经到了，然后要把武陵分一些将领移动到零陵，因为零陵那边我估计他的治安已经降得很低了，要赶紧过去给他巡查一下。夏侯渊又出了一队，还有9000兵，新野。好，我们这边的孙恒、黄盖，先把这个兵营给拆掉，然后罗线直接攻城。这些将领，吕蒙打一下夏侯渊。然后这些将领可以直接攻城。夏侯渊就放到那里先不管的。好，孙尚香再射一箭。然后蒋钦，我们把新野的四周都给他点上火。哎呦，这里我们也是失误了，把夏侯渊刚才不管，然后直接就把他给忘掉了，然后剩下那两队点完待命以后，才看见还有一个夏侯渊立在那儿呢。不过没关系的，一个小失误。这里我们走的话要比较小心，要看着点，不能踏入毒泉，因为在毒泉上过一下300多兵就没了。而我们二团剩下这些兵力一定要节省着用，因为已经没有后续补给了。三团这里先把董袭给灭掉，然后长沙下个回合再出一队，我们9月份之前肯定能拿下长沙。好的，华雄没事干待命吧。然后水军继续往前走，去拆兵营。这边两队就可以先打一下江夏。
哎，汝南又出了一队。这个曹操可能，那出了一队，倒是比较好的一个状况。那我们就可以直接清兵了。哎，出发骑兵强挑了，这个没关系，我们肯定能打得过。汝南如果下回合他还出兵的话，那我们拿下就比较快了。不过我估计这一回合出兵是因为新野那边，哎，怎么说呢，下个回合我估计反正汝南是不会出兵了，所以我们还是保险一点，直接烧耐久。因为打这个多城势力的话，不像单城势力，尤其是它几座城之间离得比较近的话，电脑到10000左右或者10000以下的兵力以后，他就不出兵了，他就想死守，然后等待外面其他城市的救援。这种情况下我们再去打兵的话就比较慢，所以就烧城防耐久比较划算。司马懿又派出来一队来送经验了。宛城这边继续征兵啊，先把徐晃跟黄权，因为时间差不多了，先把他们移动到柴桑。等会儿配合三团就一起去打庐江。这一集我们也是没有特别多的事情，就是这几个城不停的征兵，也是比较简单。好，赵类的资源运到了，我们把汉中现在月初再征一次兵，应该还有一个将领，然后把这些资源接力继续往宛城运。现在技巧有4200，过一会儿我们就可以升精锐弩兵了。8月1号，我们，啊对，这个事情不能再忘记了，先分一些将领去零陵，然后把武林也委任给电脑。这个委任的话，一共可以委任8个军团。我们现在一共也委任了8个军团了，也就是到第8军团，最后再保赏一下将领，下个回合我们再巡查一下零陵。好，新野这边我们大军压境，下个回合就可以拿下新野。夏侯渊我们再把他给晕住。然后其他弩兵队就开始攻城。先看一下汝南吧，果然汝南没有出兵，他还有4000多兵，他不出来的话我们只能烧城了。那我们就先把新野给打下来，新野打下来以后，汝南那边他就不会再死守城墙了，他就会出兵了，但是可能也来不及了。好，新野还有最后一下，就用，哎，还差一下，蒋钦再打一下。好的，还有53，用王平，没粮食了，直接打新野最后一下，顺便进城。这些将领我们就把它释放掉吧，等会儿拿下汝南以后一起俘虏掉，然后一起在汝南把它全部登过来，然后剩下这几队就把夏侯渊给
给干掉。好的，胡车儿也把他给释放掉吧。那我们新野就拿下了。珠宝，孙策上来先推一下，刚好把他给推到毒泉里。哎，他好像有解毒。我们这边孙坚刚大家看到走了一下毒泉，掉了300多兵。所以这个毒泉不能走太多，我们二团这里兵力已经不太多了。好，长沙还有4000兵，哎，长沙好像征兵了，不过没关系，9月份之前我们还是能拿下。长沙上一回合征了2000多兵。董袭出的这一队就是征的兵，三团就直接砸城墙，然后他下个回合还会出1000多兵，城里还剩1000多，下回合就能拿下长沙。好，江夏这里，王忠防守队。韩当、林操还是先拆兵营，因为江夏我们还是要把他的兵给打光，否则的话江夏城防打完，他的部队还在外面，还是会被他给夺回去。啊，汝南还是不出兵。那我们拿下了，拿下新野以后，下个回合汝南就会出兵了。我们这里赵云兵比较多，就普通攻击打了190的耐久，姜维打了150，关羽打了130。这里我们也还是寄一点希望，就是如果曹操不征兵的话，那下回合我们就可以拿下汝南，如果他征兵的话，我们就打耐久，然后再多一个回合，也就是9月1号也可以拿下汝南。上庸这边已经征了20000的兵，汉中也巡查一下，长安把这个外交府换成农场，再把这个军屯农也给换成农场。他们都是20天的，这样的话到9月1号，我们就可以把那两个三级市场给拆掉，也造农场。好，看一下哦，零陵的治安都已经掉到49了，赶紧巡查一下。这里我们也是有一点失误。因为零陵应该第一时间派将领过去的，现在治安这么少，我们也是运气比较好，还没出贼兵。不过就算出贼兵的话也没关系，我们再随便派一队把零陵给拿下就行了，但是就会浪费一些钱粮。好，汝南出兵了，还剩1200，我们先把夏侯渊这一队给清掉，关羽把他清掉，夏侯渊，这里实际上是应该释放掉的，但是我当时是太想俘虏夏侯渊了，所以就习惯性的把夏侯渊给俘虏了，实际上应该把他给释放掉，让他回汝南，这样我们拿下汝南，夏侯渊就会在汝南城内。而现在的话，他在关羽身上。汝南还有53个兵。
下回合不管是打城防耐久还是打兵，都可以拿下汝南。换我上阵了。这里只能用孙坚打一下，然后孙策再灭掉。周泰的话要过一下毒泉就算了。建宁有7000兵。我们让周瑜站得靠前一点，等会儿兀突谷过来以后，再让周瑜继续烧塔。周瑜的火技是对于兀突谷的话就是4倍伤害，他本身有2倍，再加上兀突谷的藤甲，再加2倍，一共4倍。弩兵团这里就全体进城，然后把这个兵和兵装全部运回宛城，将领等会儿就移动回宛城。弩兵团后面是要去打司马懿的。这里我们看一下，要留多少兵？大概留个，还是多留一点吧，因为那个港口这个曹操还有一个将领。现在是690，我们再多留一些兵，把它留到3000。好，往宛城运。下一回合，弩兵团的将领就可以全部移动到宛城。这里马超直接把那队给突死。这回合我们可以拿下长沙了。好的，长沙拿下。然后我们三团将领就全部进入长沙，这些俘虏就全部释放掉吧，因为他们忠诚太高了，我俘虏了也没啥用。好，水军团。先把这个兵营给他打掉。这边两队水军，这里我们也是失误了一下，应该孙毅跟孙绍这两队应该先往后躲一下，而我们是直接上去打了，不过也没关系，这一点点小失误。夏侯惇这三队还没走到许昌境内，哦，还没打到许昌。等他走到的时候，我们汝南也拿下了。好，宛城月底再把董卓给运送到港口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有了董卓，有了富豪和征税以后，我们上庸就这一点点市场，就一圈市场，收入都这么高，1:5，想买点粮食还是算了吧，只有102%，后面再买吧。然后天水再生产一些兵装。后面还是要从天水运到宛城，给一团去用，还有后面曹操军团也是骑兵团，所以还要给曹操军团也是准备一些兵和兵装。这里最后5点行动力保赏一下钟会。好的，9月1号，哎，汝南又征兵了。这个，那我们就直接打耐久，耐久还有660。因为张飞身上有庞统，
先不给张飞补的，张飞直接用火计。好的，两次伤害。庞统是连环，而连环的话，可能在我们这样的规则下，作用也就是张飞的这一次烧成了。其他姜维兵比较多，直接用普通普攻打。赵云也是一样。好的，再刘备打一下。好，那9月1号我们把曹操也是拿下了。曹操大概有50多个将领，我们俘虏了。那到这里的话，我们的视频也就即将结束了。这一个系列的视频，我们预计是在6年左右可以统一，而按照我们现在每一集视频的速度，大概是3个月左右，就是每一集打三个月左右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大概再有4、5集吧，大概4、5集左右，这一个系列的视频也就完结了。这个一将争天下系列做完以后，是我做的第一个三国志十一的第一个系列的视频，有可能也是最后一个系列了。做完这个系列以后，可能今后我就不会再做这个游戏的解说视频了。原因有很多，这里也就不多说了。当然做完以后，我很可能还会出其他系列的视频，而且有可能不是游戏方面的，倒是也欢迎大家继续收看。做完这个一将争天下以后，我也还会再做一两个视频来专门讲解这个游戏，就是刚视频开头我提到的两个重要的方面，一个就是战略规划，简称战略，一个就是如何使用自己这边的资源，简称运筹，也就是战略运筹。做完以后我会出这么一两集视频来仔细讲解这个东西，倒是也是欢迎大家收看。好，我们刚才也是大致看了一下当下的状况，我们现在也是有了21座城，而一共是42座城，所以我们打到这一集也就有了半壁江山，已经拿下了一半了。可以看到我们士兵有30万，武将260个，城池是21个。然后再看一下其他的东西吧。精锐弩兵还有60天，这里是电脑的科技情况。好，那我们这一集视频就到此为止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